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字母哥亚的托昆波 Giannis Antetokounmpo 金虽砍下不差的23分，公路人在自家主场被勇士上演末节逆转秀。谈及对位杜兰特 Kevin Durant， 亚的托昆波有自己的见解。当你防守像杜兰特这样的球员，你就要尽全力制造他的困难。他会出手20次，他会打好他的比赛。在场上面对这样的家伙，你就是要尽可能让他们打得艰难，亚德托昆波说。此外，亚德托昆波指出 KD 每晚都打得很有侵略性，而我学到的一课是往前走，然后打出同样有侵略性的一场比赛。本战杜兰特上场36分钟，20投12中，贡献26分6篮板，外带6助攻2超截。亚德托昆波则是上场36分钟，19投10中，拿下23分7篮板，外带4助攻1助攻，表现不亚于杜兰特。字母哥赛后与 KD 相拥 USA Today Sports。